大家好，我是新西兰主花大使傅恩来。春节就要到了，我祝大家春节快乐。今天我想给大家朗读的诗是陆游的《除夜雪》。陆游是非常有影响力的诗人，这首诗表达了诗人迎接新年时的喜悦和对新年的期待。《除夜雪》南宋，陆游。北风吹雪四更初，家瑞天骄几岁除。半盏屠苏犹未菊，灯前小草写桃符。这首诗送给你们。